云柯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我只有这样才能躲掉堂堂啊。这是男厕，你出去。啊。居然有人在厕所里吃饼干。厕所里吃东西可不卫生啊。这个还疼吗？我上午真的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。没事。嗯。啊，你快圣诞节了，你有什么打算吗？圣诞节没有什么特别的打算。啊，那你会参加谢礼的圣诞聚餐吗？你去吗？我去啊。啊，我们可以一起去啊。嗯。哦，你刚刚没有吃这个，你快尝尝吧，真的特别好吃，又香又酥的。我待会儿再吃啊。啊，别待会儿再吃啊，放皮了不好吃，你相信我，尝一下。其实我现在没有。熊一凡，在干什么？你难道不知道严苛对花生过敏吗？你不仅砸伤他，还要害死他。我真不知道你对花生过敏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不怪你。这饼干闻起来这么香，也算尝过了吧。对不起，你反应也太大了吧？可是我过敏是我的事，我自己会处理。小美女，你和小熊圣诞节有什么计划呀？我们有约了。有约了，心理聚餐啊！谢了。是我不知道他到底来不来，那你得抓紧确认啊！说好了男女一同出席的，不仅找个替补吧，不然要请客的。没事，那你找谁去啊？小松啊！啊，完了完了完了，我连个替补都没有了。算了算了，我不去了，我不去了。严苛，真的假的？啊，严苛啊！我去门口看一眼。啊。
别慌，我马上过来。严科，什么时候来的？走吧，进去。小熊，对不起，我。没事儿，你去吧，你去吧，去吧，真没事儿，没事儿，去吧，严科怎么没来啊？哎，听说今天是堂堂圣诞音乐会，他们俩不是四手联弹吗？严科怎么会来这儿呀？哦，小熊，那你可要买单啦。买单哦。谁让我们家小熊买单啊？白学长，白学长，你怎么来了？哎，要不这样吧，今天账我买，好不好？大家，今天账都算我的了啊。我们肯定是客气了。白学长，你怎么今天有空过来我们大一聚会啊？当然是为了小熊啊。白学长和小熊很熟吗？哎，我和小熊还有点事儿，我们先走了。嗯、你们慢慢玩。哎，走走走。去哪儿啊？去个二人世界。谢谢白学长，咱们可以去市中心，那有一个18米高的巨型圣诞树，特别漂亮，你肯定会特别喜欢。还有个小吃街，那有卖鱿鱼啊，卖炸鸡什么的，油条。哥哥，怎么了？今天真的很感谢你替我解围，但是我真的不是很舒服。嗯，改天吧，改天我亲自好好谢谢你，好不好？啊，我先走了。除了严苛，真的谁都不行吗？严苛，谢谢你今天帮我救场，不然我都不知道怎么了。我爸妈出国给你带了手信，都是你小时候最爱吃的巧克力，你要不要上去拿一下？你留着吧，帮我谢谢他们。哦，好。那我就先。怎么？我眼睛有点疼。我看看。好了。谢谢。那，你真的不上去坐一会儿？不了，我真的有事，我得先走了。严苛，那下一次……我虽然说过会帮你，但终究你得自己上台的。